古老的苏铁，娇艳的紫纹兜兰，神奇的红树林，无数植物与我们一起生活在深圳。2022年初，深圳森林面积达788.16平方公里，覆盖率39.4%。鲁豫自然保护地面积477平方公里，是名副其实的建在森林里的城市。有着千园之城之称的深圳，现有公园1238个，自然保护地共27个，总面积约8.10万公顷。全市红树林面积达296.18公顷，共有自然保护地8处。2022年，深圳发布的生态保护修复规划中，系统阐述了深圳生态保护修复的目标愿景、空间布局、重点任务、近期计划和实施保障。预计到2025年，全市森林覆盖率不低于37.4%，森林蓄积量不低于458万立方米，营造修复红树林51公顷，将深圳全域打造成具有独特风貌的绿色家园。实现生态环境保护和经济高质量发展双赢，